您关心林秉枢涉嫌对立委高嘉瑜施暴之后，前男友马文玉爆料，林秉枢还想透过关系，希望能够压掉周刊新闻。他说，其中一位是党内前辈、集团总司令，很凶，台北大佬。而立委前立委段宜康觉得他被影射，所以在今天晚间在脸书贴出他跟林秉枢的对话自清，强调并没有施压。另外，联电荣誉副董事长薛明志，还有 PC Home 的董事长詹宏志也说没有压新闻。涉嫌对立委女友高嘉瑜施暴，外传林秉枢落网之前，企图动用人脉，想压住周刊新闻，不让事情曝光。党内前辈、集团军总司令非常有力量，惹不起。民进党立委段宜康跳出来公布和林秉枢的 LINE 对话。11月17号，段宜康答应参加林秉枢母亲公祭。25号，对方打语音求救。段宜康向周刊了解后，回复他们还在查证中，好像不会这么快出。4天后截稿日，段宜康回他们说会登，但内容不肯说，只说会请你回应。段宜康不满林秉枢说法一直改变，先说是马文玉打高嘉瑜，然后又变成高嘉瑜因为发现他和前女友的影片，所以吃醋要害他，直呼自己被骗，还有其他老板被点名。两位上一局就是利用张宏志先生跟薛明志，林秉枢在外面以为薛明志是镜周刊的大股东，以为他是有投资镜周刊的人，认为他是媒体主，所以认为可以把事情敲掉。所以他特别找薛明志大力的去敲。不过联电荣誉副董事长薛明志驳斥不认识林秉枢，也没压新闻。 PC Home 回应，董事长詹宏志和林秉枢只是在读书会认识，曾经2019年专访过林秉枢的蔡诗平也接到求救电话。你出手打人了，那这个就是绝对是不对的。我说该道歉就是一定要道歉。林秉枢表面上看似风光，却涉嫌对高嘉瑜施暴，让外界始料未及。华视新闻张胜宏、李基廷台北报道。